少饮三十，卓溪乡布农族收获季系列活动三十号中午过后开始展开。不过当草地运业会进行时，现场突然下大雨，让现场的人员变成落汤鸡。大会工作人员及志工紧急将场地更换到传统多多屋区进行，也让歌手更近距离与观众交流。我觉得感觉更自在耶，因为你跟观众之间的距离拉很近，就是甚至有人就是坐在我旁边这样子。对，我觉得感觉更自在，就是更可以把自己的情感跟情绪放在这些歌曲里面。这个过程不简单哦，因为真的是短短的时间，然后我们用了五天五夜，结果没想到今天给我下大雨啊！前面五天都没有下雨，都大太阳，对。我们的好运，一郎多，美满的来个。为了推广部落的产业文化，同时吸引游客，花莲县原力全人发展协会在卓溪乡南安有机田区特别办理倒影三十收获季活动，分别安排布农族传统文化体验、草地音乐会、祈福仪式及星空电影院市集等活动内容。倒影三十呢，其实顾名思义就是收获季，收获抽到，然后在台三十线上看电影。对，那其实这个是我们协会第二次办理，那这次的办理比较特别，是因为我们有结合在地的各个组织一起，所以我们这次办的模式也比较充实一点。倒影三十收获季原本吸引许多部落族人及游客参加，但一场大雨浇熄了大家的兴致。不过活动照常进行，族人也特别感谢上天，终于降下甘霖，解干旱之忧。原新闻访问了花莲卓溪，采访报道。